台中火车头附近的旧城区已经较无闹热咯。也毋过最近这几档是有真侪人伫旧城区在经营文创产业。今仔暗时8点，南部开港在地旅行哦，特别带观众朋友来看这几档台中旧城区的改变。1962年落成到即马下楼化妆品工厂建筑到即马超过1甲子，已经历台中旧城区的起路，有建筑设计专长的文创团队入去了后，伫这个所在开创一个新的美学空间模式，将较早恬静的氛热变作互大家停留观赏的好所在。那这个窗户呢，它其实是原来工厂堆放在仓库里面的废弃没有使用的这些小窗户哦，就把它变成是一个装置艺术的概念，把这圣香堂从1962年新建开始启用之后，一直到2021年我们那时候进驻的时候的时间。保留原来空间设计甲使用分野，就是要互来访的民众会当感受到老建筑伫古早时代的生命甲过程。这个空间呢，其实是以前的仓库，可以看到墙上有个痕迹。哦，这个痕迹的话，它是以前都是夹层啊，然后是堆放货物的，然后你可以看到上面的那个木梁啊，哦，有一些黄色的纸片，可以看得出来，那上面有写什么洁面乳啊，哦，防晒油啊，就可以看出它当初就是他们这些商品分类的一个标签。老工厂唔那是生产的场所，其实嘛是历史上好的见证者。它除了生产化妆品这件事情之外，其实它很重要一件事情，就在民国36年那时候，其实是2次世界大战之后嘛，然后台湾其实是非常的卫生条件各方面建设都百废待举。那其实他们生产的这些香皂的产品，对于改善那个年代的这个生活的水准或者生活的这个卫生条件，其实很重要的一个角色。所以它其实对于台湾人来讲，它除了是生产化妆品之外，它对于那个年代，它其实有它的重要的一个历史的一个定位。记者综合报道。